湖。吝啬的斯克鲁奇爷爷。人们幸福地期待着圣诞节的到来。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大家圣诞快乐。哎，安静点儿！大家都很开心，除了斯克鲁奇爷爷。哼，圣诞节又不能赚钱，有什么好庆祝的？赚钱的夜晚，数钱的夜晚。那天晚上，谁呀？你好，我是展示过去的圣诞节精灵，我有个东西想给您看看。顺着小精灵的手指看过去，小时候的斯克鲁奇在一个人看书。那不是我吗？妈妈，爸爸，不要走！斯克鲁奇，斯克鲁奇，总是自己一个人。快乐圣诞节的时候也是。大家聚在一起唱歌时，他也好孤单。所有人都离开了我。小时候圣诞节我总是一个人过。不要，求你不要给我看这些。斯克鲁奇哀求着，一切都消失了。哎呀，我怎么进不去呢？你又是谁啊？我嘛，是展示现在的圣诞精灵，我想让你看看圣诞节的快乐和幸福。来，抓住我的衣服。救命啊！斯克鲁奇和精灵来到了一个破旧的小屋。虽然饭桌上没什么大餐，但是大家一起吃着东西都很开心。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儿响叮当，哦耶！清脆的钟声在空中响起来，耶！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儿响叮当，不怕冷，不怕冻，大家一起开心吧，耶！哇！怎么会？他们那么穷，怎么会做出那样幸福的表情呢？这就是圣诞节魔法啊！你是谁？我是展现未来的圣诞节精灵，跟我来吧！精灵和斯克鲁奇来到一个人的葬礼现场。我就知道会这样。钱再多有什么用呢？他生前那么小气，好像谁都没来。是我死了吗？可是怎么谁都不哭呢？这个你应该更清楚，因为你太自私了。我死的好可怜，不可能！求你给我一次改变未来的机会吧。天亮了，今天是圣诞节。我还活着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要珍惜身边的人，和他们互相帮助。圣诞快乐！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大家圣诞快乐。来来，今天晚上我要为大家开个盛大的圣诞节派对，大家都来参加吧！哈哈哈哈！他是不是吃错东西了？吃错了！大家都来参加吧！哈哈哈哈！晚上，斯克鲁奇真的开了个盛大的派对，那以后他成为村子里最受欢迎的老爷爷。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大家圣诞快乐。哈哈哈哈哈。